昨天就有大哥给我发这么一个视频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视频里面是一棵三棵木，也差不多在一个多月前吧，大哥从我这边买回去的，就是这两天他发现有个别这个芽头发黑了，就给我拍了这么一下。啊，其实像他这个三棵木这种情况呢，我也有个别的这个树出现这种情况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一棵。这一棵树呢，它总体也没有什么大问题，也就是个别的芽头像大哥那棵差不多啊发黑了。造成这种情况呢，我认为主要就是我们这边的天气的原因，因为大哥也是广东的，而且离我这边不是很远。这一个月以来，我们这边呢基本天天都下雨的，能见到阳光的时候很少。就是根据这个干长跟湿长叶的原理，在这么差不多一个月的这个时间来啊，天天下雨，这个湿的时候它长叶会特别厉害，但是它基本没干过，这个根没怎么长。也就是这两天天气突然间变好了，这个一个月以来长出的这些新枝叶，它没有对应的那些根给它供水分，导致呢这个吸收不上来了，就会有个别这个枝呢黑掉这个芽头，也就是回芽了。所以呢像他这种情况，还有我这棵树的这种情况呢，我认为都是比较正常的，因为我们这边这个天气这个样子，所以不用过于担心。但是有一种情况呢要注意，如果说你那边的天气是比较正常的，但是你这个三棵木呢也会出现有个别这个芽头发黑，或者其他那些树也好，其他品种也好，有个别这个芽头发黑，如果说是很少的，一般你不用怎么管它。但是如果你发现整一个芽头发黑的，它占到整一棵树芽头的三分之一，甚至说有一半的这个芽头发黑，那这种情况呢就要注意了啊。大多数都是这个根部出问题了，就是可能会有个别的根欧根烂掉，或者说有细菌啊病菌啊等等的。你发现你整个树，不管你是三棵木也好，其他品种也好，就是发现有很多芽头已经超过三分之一的芽头发黑了，那最好的一个处理方法就是给它换土，然后看看这个根什么情况，该修的修，该剪的剪。如果说你暂时没时间换盆，那你可以就是适当的保守一点治疗。保守治疗很简单，也就是给它放一点这个杀菌的药，然后呢再放一点生根的药，然后再给它控控水。就是无论你这个盆土是因为积水欧根烂根了，还是有细菌病菌烂根了，你这个适当的控水，让这个盆土处于稍微干一点的环境呢，对这个树的恢复呢都是比较好的。但是最好的一个处理方法呢还是要换土，等到你有时间了还是要及时给它换土，这样处理才是最好的一个方法。像这种烂根而死掉的树呢，它不会说是一两天两三天就死掉的，它从整一棵树从有问题到这个树最终死掉，它会经历一个很长的过程，有些可能经历三五个月甚至一年时间都有可能的。如果是你知道这种情况了，把它处理好了，很多都能恢复过来，都能救回来的。如果说是没那么多经验的那些大哥，看到这个芽干了，他以为是缺水的，因为干了嘛，缺水的，他就不停的浇水，每天越浇状态越差，越浇状态越差，最终就死掉，这种情况大有发生的。我相信如果是新手应该都会有这种过程的。如果说你种树的这个经验不是那么多的，关注我，多看一下我的视频，总会让你有些收获的。好了，这期就先到这里了，我是乐哥，记得给我点个赞，加个关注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